未来哈，未来我们应该要持续啊，持续去强化我们台湾的产业。那有五大信赖台湾产业，我认为非常重要。第一个就是半导体产业，第二个产业就是啊人工智慧产业，那第三个产业是军工产业，第四个就是监控产业，最后一个了就是通讯产业。简单的讲，我们必须要大胆的啊，持续壮大台湾的科技啊，跟台湾的经济。固然我们现在是经济跟科技的强国，但这个是我们台湾的生存之道，我们必须要持续壮大科技产业跟我们的经济发展。那我认为非常重要，这信赖台湾五大产业，就是地缘政治变化之下应运而生的信赖产业。我们必须要掌握时机，好好去推动。那这些都相关于那我们台湾这个整个 国家的这一个实力。我也请教你哦，这场选举过程当中哦，有几个核心的主题。是。那这里头核心的主题，首先第一个是哦，特定的这一个意见领袖，或者有一些这一个在野的政治人物，事实上也把它定调认为选举是战争与和平的战争。然后呢？你过去呢曾经讲过你是务实的台独工作者，所以呢你的额头上面哦也被贴一个台独标签。对。好，那你怎么回应哦你的这个台独标签，以及哦战争跟和平的争论过程当中哦有不同的国家战略，那你的战略是什么？是因为哦战争和平与和平，这个是中国对外的宣传，再加上在野党的配合，希望利用战争的恐惧来影响这场选举的结果。但是我们都很清楚，决定战争与否是侵略者在决定的。那追求和平不能够空谈，必须要靠实力才有办法赢得和平。那这也是为什么我在蔡英文总统的四大坚持之上提出了和平四大支柱行动方案。也就是说，第一个，我们要强化我们自己的国防国安的力量；第二个，我们要强化我们经济安全的力量；第三个，就是跟民主阵营能够站在一起，发挥威者的力量，让侵略者不敢越雷池一步；第四个，是我们也要本诸于善意，就是说只要对等尊严，我们也愿意来进行交流跟合作，促进两国人民的福祉，这些都是我的行动方案。但反观这个在野党所提出来的，接受一个中国的原则等于放弃了主权，放弃了主权的和平不是真的和平。香港、澳门就是个例子，西藏也是一个例子。放弃和平之后，也许可以得到短暂的和缓，不是真和平。但是如果中国变脸，当时的台湾一定会更惨，连外力的援助都没有，因为那是属于内战。所以我说这一场选举啊，并不是和平与战争的选择啊，我们没有办法靠选择得到和平，我们必须要靠力量才有办法取得和平。但是我们可以选择什么？选择我们自己的生活方式，就是民主。我们可以拒绝什么？拒绝走回过去专制独裁的老路。在这种状况之下，我认为这场选举是在决定台湾未来是要持续走向民主，还是接受一个中国原则走回专制独裁的老路，这个才是这一场选举最重要的意义是所在。好，所以你才会去投书《华尔街日报》，提及你的和平的重要的四大支柱。对，这里头也继承蔡英文的国家路线，对，但是也提出你自己未来想要强化的四个方向跟面向。蔡英文总统在过去七年未来的一年，他在国外交国防两岸其实有很杰出的表现，赢得国际社会的肯定。但时代在变，未来的四年甚至八年跟过去的八年恐怕是不一定一样。所以我必然是有责任继传承，就是在同样的民主道路上持续壮大台湾。那另外一面，我还要创新，就是根据未来时事的需要，提出一个新的对策或是新的做法，让台湾国家即便是在复杂的国际情境当中，也能够乘风破浪，不断的前进，这是我的责任。
好，所以你刚刚才会提及说有实力才有和平，是，就是说和平是建立在实力的这一个强化的基础上面。上面好，那你如何强化和平、强化实力、强化国家实力？对，我刚刚第一个哈，就是说国家的实力可以分作很好几层、嗯，第一个就是国防国安的实力。嗯，那要增进国防的实力，我们第一个最快的。当然就是跟对外采购武器，不管是过去对美国、对法国采购武器，然后可以买到最及时、最先进的武器设备以外，嗯、我们也不能够、放弃我们国防自主的机会。一方面呢，让我们提升我们的产业、升级；一方面呢，我们也有一个比较永续性的、持续不断的去提升我们的国防力量。那另外一种实力就是经济产业的实力了，哦，俗语你讲嘛，吼，要顾福州嘛，爱先顾八东，是，哦，民以食为天嘛。所以台湾经过几十年来努力，我们经历过第一次的经济奇迹，可是那经济奇迹是成千上万的中小企业主提着007的手提箱，不畏辛苦的从国际社会争取到订单，但是台湾已经走入到另外一个。所以未来哈，未来我们应该要持续啊，持续去强化我们台湾的产业。嗯，那有五大信赖台湾产业，我认为非常重要。嗯，第一个就是半导体产业。嗯，半导体产业哈，我们大家都很清楚，就是说我们的 IC 设计在全球的市占是24.3%，占全球第二。可是呢，我们的晶圆制造跟封装测试市占是超过50%甚至60%，是全世界第一。嗯，那如果谈到先进制程的话，我们是生产制造超过90%呢。哦，嗯，这么实力这么强。那另外台积电，我们也乐于见到它的全球研发中心也坐落在台湾，可以想见啊，未来台湾的半导体产业会持续蓬勃发展。嗯，不管去日本、去美国或去欧洲投资，等于是台湾经济力量的延伸。嗯，那第二个的话呢，第二个产业就是人工智慧产业。嗯，人工智慧未来必然是改变整个全球生活的最重要的一项科技。嗯，我甚至认为在过去，在未来几年，如果不会人工智慧，就像现在不会电脑一样。嗯，是啊，是。所以呢，政府必须要有计划的去推动半导体产业。嗯，让半导体产业在台湾产业化。嗯，同时呢，也利用半也、嗯、利用人工让人工智慧在台湾产业化。嗯，同时在利用人工智慧协助台湾的中小微型企业，嗯，人工智慧化，嗯，协助中小微型企业能够顺利的数位转型或者是绿色转型，因应2050的气候变迁。嗯，那第三个产业是军工产业。嗯，啊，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蔡英文总统任内他的国防自主，不管是永鹰号教练机、嗯、潜舰或者是海巡署的这个舰艇，我们都自己制造。嗯，那未来这个路线我们一定要持续下去。嗯，那另外第四个就是监控产业。啊，因为 中美贸易冲突，然后国际社会也看到了中国企图改变民主秩序的企图心。在这种状况之下，监控产业是一个非常核心非常敏感的产业。然后在红色供应链受到打击打压之后，提供了台湾一个非常重要的机会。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应该要掌握这个机会去推动这个监控产业以及伺服器。啊，那最后一个了，就是通讯产业。但是有别于以往的通讯产业，不管是 5G 6G 的前进，更重要是低轨道卫星。这一些我们通通都要，简单的讲，我们必须要大胆的啊，持续壮大台湾的科技啊，跟台湾的经济。固然我们现在是经济跟科技的强国，但这个是我们台湾的生存之道，我们必须要持续壮大科技产业跟我们的经济发展。那我认为非常重要，这信赖台湾五大产业，就是地缘政治变化之下应运而生的信赖产业。我们必须要掌握时机，好好去推动。那这些都相关于那我们台湾这个整个 国家的这一个实力。那另外刚刚林官你有提到这个误所谓误这个台独的这一个标签。对，误
务实的台独工作者。嗯，那基本上我刚刚有已经有报告，所谓务实就是根据事实。嗯，台湾定期改选各级政府，执行公权力来服务台湾人民。嗯，我们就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是，所以所谓工作者啊，就是捍卫台湾的主权，嗯，增进啊民主、和平跟繁荣。嗯，具体的做法就是建设国家，发展经济，造福人民。嗯，啊，我就是一个台湾的守护者。嗯，也是台湾未来经济产业发展的推动者。嗯，我想我的说明是这样。好，所以赖副，你刚刚提及哦，这个和平是靠争取来的。是。那争取的过程当中，有实力才有和平。和平。嗯，但是实力是包含国防、国安，是，也包含经济跟科技。对。所以你要在经济跟科技上面去推动、去强化五大信赖产业。是。那你认为科技跟经济的强化，事实上是壮大台湾很重要、很重要的实力。对。因为刚刚好嘛，因为我们全世界面临的数位转型，面临的2050经营转型，那么也面临的国际社会要持续发展。那我要再强调的就是刚刚好，几十年来各行各业的努力累积到目前的成果，你看看台湾是真的非常了不起耶。我们土地才36000平方公里，全球排名第140，人口2350万人，全球排第57。可是台湾是全世界第21大经济体，逐渐迈向第20大经济体。嗯，然后呢，我们的 GDP 即使面对疫情的冲击，我们还是亚洲四小龙之首。嗯，人均 GDP 赢过了韩国。如果把过去2020、2021、2022的经济成长力的加总来跟全世界各个国家来比较的话，嗯，台湾是排名第一耶。嗯，那我们的竞争力根据国际的评比，我们是排名全球第6，所以我们不应该妄自菲薄，我们应该要看到国际情势改变的时候，我们的机会在哪里。同时呢，当国际在要进步的时候，面对各种困难的时候，我们可以责任在哪里，我们可以帮助，然后让整个全球世界更和平、更稳定、更繁荣。嗯，好，所以你刚刚讲到说台湾人口不多，只有2300万人，那地理的位置面积也不大，可是我们是经济的、科技的强国、表现非常出色。是。那您个人在这一个未来如果领导台湾，你会在强化科技跟经济的发展？一定要如此。好，那你有没有什么样的这个比较具体的这一个政策或故事跟我们分享？因为我观察你也提出了一个希望打造台湾成为经济日不落国的口号。好，这样的口号怎么样更壮大更具体？是因为我担任立委担任了12年，然后也担任台南市长7年，后来当行政院长，现在副总统。那我跟台湾的产业界有很好的连结，那我也常常去拜访产业界。其实我是对他们的努力跟成就是很佩服的，所以在我讲我的政策之前我来说几个故事。当然台积电的故事大家比较耳熟能详，因为最近他到日本、到美国或是到欧盟、欧洲、德国去投资，都引起了国际社会很大的关注。可是大家要知道，我们的其实在 ICT 产业的产业链里面，我们有一个被动元件，在台湾也是有很完整的产业链，是其中的国巨，当然是领头羊。他公司的员工85%是外国人哎，他在全球32个国家有50几个据点，是非常全球化的公司。我们不要讲半导体制造，也不要讲 ICT 产业，我们讲一般的传统产业，精密机械，台中的上研科技，我去看的时候，他们已经走向智慧制造。OK， 同时他们也在英国买公司，也就是说他们的企业的版图也不断的往国际上扩张。对，所以我才会有一种发自我内心的这个梦想。就希望在经济上让台湾成为日不落国。OK， 也就是说让台湾可以立足台，让企业可以立足台湾，布局全球。
产品可以行销全世界。那为了达到这个目标，我在当行政院长的时候提出许多政策，让企业可以凤凰巢立足台湾，包括欢迎台商回师投台湾投资专案，鼓励立足台湾的企业加码投资台湾专案，鼓励中小企业加码投资台湾专案。除此之外，我又提出了投资抵减，欢迎台商海外资金汇回专案，改善台湾的投资环境，无非是希望企业可以回来，可以立足台湾。那这样的话，台湾才会壮大，才有就业机会，薪资才有可能增加，社会才有可能安定。那这一部分呢，经过几年的努力，已经有超过2兆元的资金回来投资台湾，创造十几万个工作机会。那另外一面，为了要能够布局全球啊，这一两年来啊，台湾的政府也非常努力，跟包括印度、菲律宾、越南重新签订了投资保障协定。也就是说，让我们的企业在这些国家投资的时候能够受到保障，也为了要让我们的产品可以行销全世界，大家应该都有注意到了，我们不仅仅提出 CPTPP 的申请案，我们也跟美国已经成功了洽签第一阶段的台美21世纪贸易倡议，第二阶段也正在进行，进行的也很顺利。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也跟英国签订了深化台湾英国经贸伙伴关系的备忘录，这些都提供了台湾跟全世界理念相同的国家进一步拓展经贸关系。也就是说，也再一步提供了让台湾的企业可以成为日不落国。不管在任何地方，不管在什么时候，太阳升起，都可以照到台湾的企业，这是我们共同的目标。好，所以你刚刚提出哦，希望打造台湾成为经济的日不落国。那你举了除了台积电之外哦，国巨跟上银的案例，因为他们有全球化的布局。是啊。那希望哦，台湾很多产业、很多业者也都可以走向全世界。是是。那全世界很广阔，中国也是全世界的一部分。没有错。但是全世界也包含了很多中国以外的部分。对。对，好，那你也希望强化打造五大信赖产业。是 ，Hello， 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